我无好好照顾你，我无好好照顾你，互你做了真多的罪过错，互你做了真多罪过错，对不起这世上所有的一切，对不起这世上所有的一切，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多谢你，我爱你，多谢你，我爱你。对不起，上天我歹势，进来，天父的主题文件，看着对吗？对所有爱我们重新来一次，对不起，所有我伤害谁？我再来一次啊！对不起，我对不起，上天的了，对不起，上天哦，以诸天前佛的慈悲恩典，夫以主天天父的主题文件，对不起所有爱我、关心我的人，对不起，所有爱我、关心我的人，对不起所有我伤害过的人，对不起，所有我伤害过的人，对不起我累世的冤亲债主，对不起，我对谁完全接触，非常对不起，互恁受苦啊！非常对不起，互恁受苦了。麻烦下一页。对不起，我的主幸福，对不起，我的主幸福，我无好好照顾你，我无好好照顾你，互你做了真多的罪过错，互你做了真多罪过错。啊，后出来这段爱念一解哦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多谢你，我爱你。多谢你，我爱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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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愿意将做新民，我愿意将做新民，在菩萨道上努力精进，在菩萨道上努力精进，永不退转。永不退转。这个文章就是要互咱会当真正啊思考咱这年来，咱敢有对不起上天还是对不起咱的自信心，敢有好好照顾咱的自信心。